台湾绝对是各位最坚定的盟友。昔日台独标语消灭中华的巨型气球飘呀飘，越过总统府上空禁区。时间点很凑巧，总统蔡英文发表国庆谈话 ，ING， 台独气球突然闯越防线，引起一阵骚动。但国安局正副首长、警政署长坐镇指挥，却没人下令处置气球。事后一句研判当下无立即危害，于是累一个遭立委质疑维安大漏洞。我的了解是，之前是有针对所谓的无人机、空拍机的部分有做一些反制的作为。那对于这种气球啊，照理讲应该是更容易掌握才对啊，理论上应该是有一些反制的第一时间的作为。那显然是没有，才会有出现空飘气球的情形。罗志正炮轰国安单位的应变剧本根本缺少空飘气球这一套，因为双十节上午独派团体在自由广场附近、杭州南路、仁爱路一带前后总共释放了8颗气球，其中一颗飘入总统府禁区，维安人员却点点。毫无作为，用气体的浮力上升的嘛，所以有很多的枪械等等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其实那个就军方或者是国安单位配置的武器来讲是都没有问题的，所以只是看你要不要做而已。台独气球急不急迫，伴随高风险，目测无法判断里头是否装填有毒气体或有害物质。事后没有发生任何的意外，所以你可以宣称说当时你判断这个没有危险。那万一它夹带了什么样子的物质呢？就算不是爆裂物，那如果是毒气呢？台独气球闹国庆，让上万人暴露在风险底下。国安高层的反应凸显维安缺失，立委也将就责气球事件。记者董耀君、邵玉敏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